好，我摆起来，你去泡牛奶，啊，无就就是妈妈讲吼，我已经过去干了哈，你去好，那这个地方孩子就被冷落，所以他的细胞里面的印记里面就有一个叫做冷落，他冷落之后到哪里？冷落之后伤心，好，然后他觉得他的需求没有被满足，他在摇。我跟你讲，很多的小孩抱到我面前，我跟你讲，这个孩子可能有什么？老师也无感冒，也无发烧，也无挂刀，也无电雷鸣等他，你哪讲有什么？那我就感觉到了。哦，所以最近有一个学生呢，哈，他的孩子就出去玩，然后回来，然后就感冒了，哈。你说老师干嘛最近天气不好感冒？你帮我看一下。我说其实不是，他是因为你生料无满意，生料不过瘾，所以他瞪来的咧。但第一讲的，就是在任性，好，然后所以他就生病。老师你讲来做什么病？我就来叫就讲。所以你跟他高我沟通一下，说你跟他讲说我们下次再去玩，然后已经天晚了，要回来休息。我跟你讲过加油啊！一每个10点打电话弄休息，他也没有动手，没有动手。所以我们讲情绪在这个地方就会被看见，所以出生了，然后呢，身体上的气开始有一些生活上的，然后与外在互动的所以我们讲说现在你要完整，你必须要把这个部分通去把它学会，他学会的时候，他分开很简单，所以你们现在都在分开做。我们上个礼拜谈你的情绪用转念单，然后用一些观点去理清，然后我们现在讲的就是说人性的2元的不处理、放松、果实的部分你要学会也是要让自己能够调整一下。那气又更简单，今天我们就来做气那今天我们大概会花1半的时间，我们跟大家报告说为什么要做这一然后呢，我们用1半的时间让大家去做练习，做练习。然后把这个所谓的身体上的顺气的部分慢慢的去熟悉，慢慢去熟悉，所以这个就是我学习到的部分。那我这个部分是你的气血老师那个项目的部分，那这个情绪的部分我大部分是从转念单来的，然后呢我也习修光灯气机，然后这个部分严格讲起来是通到那个部分的礼物，然后我自己把它整合起来就是灯心疗愈地。那这个你们如果愿意的时候，你们就是要回到上面这个步骤，一样就是我们刚才给大家的这个，我讲100遍好像很闭着眼睛都会讲说老师要帮你那一张纸，手的感觉，身体的感觉，然后呢往内走就是你的情绪的部分，然后你要问然后呢内在对话让它出来。你只要静下心，这个途径就会来。所以你们现在学习到这个东西都是用气去推论出来，没有任何的神学玄学在里面，所以你都有办法获得，有办法获得。那方法就是多练习，多练习。那然后呢，我们有跟大家讲到的我这个当中还有一个没有谈的情绪是转念单然后呢，这个是那个。通到那个部分学习，我还有上了一个叫做秘密心想事成的那个秘密的法则。所以你们看我讲话，因为我现在已经很熟悉了，所以我大概在里面都整理过了，然后再出来所以你很少在我嘴巴里面听到譬如不重要的，还是说比较低频率的、负面的，或者不攻击，然后我也不防御这种中心的对话。这个我想你们都要练习，为什么？因为这会跟你自身的能量然后它的损耗有关。我问过大家嘛，演员他们演戏要不要带情感？要嘛，不然他眼泪怎么掉下来，对不对？那他怎么哈哈哈一直笑？那带情感的，而这个情感就让你身体上的能量去导动，它导动到这个东西。所以我们讲说关于创造关于所谓意识创造这个部分你要专注你的焦点，然后要什么？然后如果不是你要的，到你生命到你的意识里面来的是心理因素，然后你要分辨什么是重要主题的，跟所谓的来到面前的，你只要不断做这件事情我跟你讲他是个现在到达中的然后召唤他来到你面前做一件重要的事情你讲说快跟慢做对了就是快做错了叫做慢那所以我们现在要给大家不要走什么，不要走不要走。所以呢，这个地方我们会加上一个叫做秘密的法则
那这个就是让你们回到那个中道一个很重要的依据。因为我发现很多人他重视在修行，然后有时候他嘴巴还是不知道，他讲话比较重一点，然后容易攻击，批评他的，我干嘛这还喜欢条件子，那才有办法进入次元嘛，那不然的话，其实你要进入次元还要看缘分。那现在当你准备好，你就进入，就这么简单。所以我们放的那2个在上面，我觉得他把这个部分大概讲得非常清楚。一个是谈到量子态的摆荡，一个是汉姆30万公里，左30万，右30万，就加起来60万人，那个是头脑没有办法想象的人，但是事实上比它更大。因为我们讲嘛，我们这样看出去的时候，到意识之所及嘛，白天看到的是云晚上看到是星空之外的暗那不代表没有东西，是有东西，是眼睛的视力的极限就是这么多，所以30万还是很客气的一个叙述。所以你要看到这个肉身的能量，那个能力。然后呢，我们地方简讯的部分带的部分，他谈到的就是意识聚焦，就真的谈量子态。那这些东西在生命里面，或许有一些人感受到了，我是有看到他的力量跟他的呈现。那有些人可能觉得说，你讲那个跟我有关吗？只要你有肉身，就会跟你所以邀请大家，你往这个地方调整。所以这个是我们课程编排的一个主轴跟它的目的。那然后呢，我也依赖这样子的一个过程，让我来到今天这个位置。然后今年就很幸运，就跟大家讲。我讲这个东西，大家都会很喜欢，然后可以他会呈现，讲得非常的恰当。不是我很会讲，而是你讲得很正确。我在台北曾经有一个这样子的对话，他说：你如果只是听我讲，你觉得这个人能讲，但是呢，一下子之后你才说讲得很好，然后到第3步的时候，经过1个小时，我们讲这个是做个案啦，他就讲说全世界你最了解我，那内在很深层的东西你都讲出来。那昨天那个香港邀我去的那个人就讲说我先生跟你们都不在，能够讲得这么清楚，然后还帮我们做一个圆满的画质。那这个就是加总起来就是这个就是以后你们还有10堂课会学到的东西。那所以呢，回去请大家一定要记得做练习。如果你没有做练习，你多少做，你来上课你就会有心得，要不然其实速度跑得很快。今天就进是第4堂。那有时候你们觉得说，好像没有听到什么，其实有人讲很多，但是因为你如果没有把它融入你的生活，然后在人互动当中去觉察，它就会跟你有点距离。但是你只要用它，它是马上可以用的东西。好，那各位同学有没有在过去1个礼拜有没有什么要跟我们讨论一下？老师的转业单，我可以在我的意识里面开始。客人在跟我讲的，对，我就是马上在意识，就是在跟他讲。一个是觉察嘛，那一个我们讲很重要的就是聆听就是聆听，就是你在听得懂他要讲什么。所以你在这个地方整理的时候，所以我们后来有讲你熟了之后就不用写嘛，就拿那个笔。你现在在脑子里面笔。你的意思是什么？你想要讲什么？对。然后呢，你找抓重点就好了。比如说事件的部分，你就抓什么？抓它的我们讲象征性。比如说你要讲的是跟你的朋友吗？还是跟你的家人？闷热热的，就这样子。重点是抓。然后呢讲说，这个事情让你引发情绪吗？情绪是什么？我很生气啊，让我很悲伤啊。情绪抓下来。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就是你经由哪个感官得知的？那是你的想法吗？那是你的譬喻吗？这是真的吗？他突然哭得很大声。他一定是，对，他一定是里面有一些想法。当下是就让他到去知道。对。这个就是陪伴所以当你如果做到几个重点的时候，事实上那个力量就很强。就是回来还要给他。我跟你讲你不要让他有那种我这样讲，然后我是很受害的那种感觉进来。对，这个地方你要记得说出来。然后身体的处理是要让他能够什么气顺。或者把顺气都拿。对，他顺气，然后帮他理清一些东西。这样子的时候就是一个非常棒的存在。内在的部分是需要去稍微去理清一下。
好，那这个地方是要顺的，好，那身心就同时受到调理。好，那这样的话，你学这个东西就可以运用在生活上。对，好，应该蛮好用的，蛮好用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今天想要再花一点时间跟大家报告的东西，你可以学到什么？这个现在目前是可以应用在生活上的，它不会离你的生活太远，它在你的生活当中它会有办法。看有的时候不一定，因为我们身体有处理，那当身体处理的时候，那移除的速度就很快。这个是重点。它厘清，然后回来处理身体，厘清回来处理身体，大概这样就可以。还有其他的同学吗？有没有想要问什么？今天我们要谈身体，那你们要先做个案呢，还是要先做个案是为什么？我们趁他去换衣服，我们先把他身体上的能量抓一下啊。那第一个让我感觉到的是他的腰，他的腰，然后呢，他的肩颈，应该是他的脊椎会比较，先把它，我们在谈你们都可以跟上你们都可以感觉一下在谈论它肩颈背腰，通常大部分出来的都是酸比较多，它的骨盆腔应该要跑掉，它往前倾，它的骨盆腔是这样子往前倾，所以它大概前面呢，我们讲这个所谓的膀胱的部分应该就比较高小腹，它的小腹的部分它是会比较胀。大概在这个中段，腰的中段，然后它的喉咙，然后它的心轮。其实你们如果常看大概这些位置每次都被提出来，它只是它的次序快一点、慢一点，然后明显一点，不那么明显一点点。因为人的结构就是这样子而已。然后这个时候进来到他的头，那头应该是有点上。这个大概就是它的现象，所以你看我就是感知它，那人在跟人不在，其实他得到的答案不会有太大的差异。所以你们如果熟悉的，你们就可以像我这样做。人家就说我快点了他早点动，今天早点动。然后呢，我们往下那这些东西是生理的。那是外在，不知道，我只能够讲不知道。那我们谈的是他现在身体的状况。然后这个是什么？这个你们要去记得就是它的流动。去感觉到这个东西流动，从这里去到那里的这个流动，这个流动。还蛮你们要去怎么讲？要去抓一下。然后我们去扣他的后脑的时候，有一股气从他胸口这个地方上，所以它有一个自认的，它有一个自认的那因为这个气是从这个地方上来。那讲仰头嘛，所以它有一个这样子的，有形无形的自我认知这个在谈你的身体上的能量状态。我第一个感觉到是你的腰，那第二个的话是你的肩颈，然后第三个的话觉得你的背比较紧，然后呢觉得你的肚子这个地方会胀。然后呢，你的心轮，然后去到你的，这个是大概我感觉到你身体上的状态。那你上来，你们可以感觉看看，所以它这一股气在这里。那然后呢，我们讲说它骨盆腔有前倾，所以它这个比较紧张。
这个大概在肩椎的，在肩椎这样，那这个应该是一个由后往前转起，然后就感觉到这个地方有一股闷闷的气，所以它这样子的话，整个背会感觉到比较闷，然后肩颈这个地方压力比较大，然后呢，你们看这样子，把你的手贴住它的时候，指尖气会在指尖，那代表说它这个气就是比较容易上头，因为它有几个点比如它的肩颈跟它的肩椎的气比较不容易下来，是那如果是感觉到它腰这个地方，这里是麻麻的，对，那这个就是这里的现象。你的是这样很穷，你的是崩点，刚提。但是呢，因为我们讲的是一个比较整体性的所以我们大概可能观察到几个位置。那之外呢，我们会观察到它的流动，它的气从这个地方去到那个地方，还是说这个地方跟哪个地方有关？这个是你们在化解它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脉络，比如说我们有的时候啦，我们这个是因为做示范，所以我们就会这样。有的时候我们会直接问他说你哪里比较不舒服？如果你哪里比较不舒服？腰酸嘛他第一个让感觉到。然后呢，腰酸的时候，他就跟他的背有关，跟他的后脑，就是这两个位置。那这个是你在问的，我只感觉到这里，但是呢，我们从哪边下手去解答？所以你看我们如果说从它比较近端的这一个点，我们从这个地方一撑，这个气它就会下来。这个地方只要在这个地方，大概胸椎的8椎跟9椎，在这个一撑的时候，你有感觉到那个脚就会站起来，它的，所以呢，代表说它这个地方会跟它的心轮的气有关，心轮的气有关。你看它是不严重的。那这个气撑了之后就会走了然后你看这个头的气有下来，所以你们现在再去贴它的时候，这个气它就不会荡在你的指尖。我们只是我们还没碰身体我们从它这个地方，然后没有去碰它的腰，就这里。这个就是我们在这个地方所写下来这个气的流动，所以你们如果可以去掌握到这个，事实上你们对一个个案的缓解的时候，速度就会好很多，好很多。可是那如果是感受到某一个区块，它是热的，那某一个区块感觉到比较热，对，那比较热就是它的气比较停留在那个地方。那这个时候那如果是刺刺的是比较属于肝脏的肝火，热的是心火。那这个都是一个研判。那基本上我们就是把它弄顺的、弄通的就好了。很好所以我们讲说气的感觉、手的感觉、身体的感觉有没有？然后你们现在可以做一个练习，就是他心里面的感觉是什么？你们可以带到他心里面的感觉。那因为我刚才这里有一个这样子的能量状态，所以我说它有一个所谓自认的你干嘛讲你真有喜欢？好准应该蛮真优秀啦所以这个是气的流动，气的流动。这很有趣很有趣，是很好那好这是身体你们都感受到了那我们接下来就要切心理来所以呢，它第一个被感觉到的地方是它的哪里？是它的腰的部分那腰生理上是酸，对不对？那腰我们大部分的是讲什么？腰大部分的是支持那等到它的腰的这个支持腰的支持它，我们刚才从这个地方解，心轮下解然后呢，我们来看这个地方所以我们这边写这个自认的是还蛮符合的啦就是但是呢，因为我认为我很好，但是有的时候我们的心轮它所看到的能量会跟头的能量是比较相近的能近所以它都是什么？都是想想什么？想多了所以有当时他会稍微顿荡一下，也丢读起来，说那别人怎么看这件事情？类似举例那所以呢心轮这个地方就会让这个支持的这个能量互为因果，互相去影响点，好，然后呢我们往上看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就会在它的肩颈这个地方感觉到另外一个
这个地方我所感受到的部分哈，它的做